大家平安，我是黄聪宁医师。今天鼻子系列第4集，我来聊聊跟大家常常听到的鼻涕倒流这4个字。在这一集的内容，你会认识到什么是鼻涕倒流症。鼻涕倒流真的会造成慢性的咳嗽吗？如果慢性咳嗽真的是鼻涕倒流造成，那为什么我吃了抗组织胺的药物没有什么效呢？那如果真的吃了药没有效，慢性咳嗽又该如何解决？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在开始之前，欢迎订阅、分享我的频道，让更多人得到正确、好的医学和育儿的知识。20年前，我还在读医学院的时候，我们被教导慢性咳嗽最常见的疾病就是鼻涕倒流症。意思是说，当我们鼻涕往后倒流的时候，会刺激这个后咽的黏膜，造成痒痒的感觉，就让人家想咳嗽。又或者这个鼻涕太浓稠，继续往下流，呛到气管，引发这种剧烈的咳嗽。那因为教科书上这样写。所以，当病人每次有慢性咳嗽超过2个礼拜去看医生的时候，医生一定就会用压舌板去看一下你的喉咙啦。如果看到2条浓浓的鼻涕挂在我们的口咽后方，就会跟病人说啊，你这个慢性咳嗽是鼻涕倒流造成的哈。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开一些抗组织胺的药物，就是那些鼻涕药，让病人回家吃，因为我们想只要鼻涕能够止住咳嗽，应该就会改善哈。在我们儿科很多小朋友小病人乖乖的就回家吃药了，那鼻涕也的确就减少了，可是感觉这个咳嗽并没有显著的改善。那爸爸妈妈又听到另外一个说法，说前面没有鼻涕，不代表后面没有啊，常常那个鼻涕都塞在里面，所以呢就要继续吃药。而且他们说，你看我的孩子躺下来的时候，鼻涕更会顺着地心引力，对不对？就像这个一样，如果躺下来的时候，鼻涕好像更容易倒流嘛，所以夜间咳嗽就更厉害，更加证明医生讲的这个鼻涕倒流的理论是正确的。所以我们要继续的用一些抗鼻涕的药物来治疗哈。那一般来讲，妈妈看到孩子咳嗽也不会就这么乖乖只吃药，通常还是会吃一些喝鸡汤啊、蜂蜜水啊、喝洋葱水，就是一些无害的偏方哈。那有一天，这个咳嗽莫名其妙就好了。通常到后来也不太知道是哪一个步骤做对了这样的。那刚才我们有提到说鼻涕倒流这个诊断哈，其实它不是在我读医学院的时候有，它是更早以前很有历史的。早在1792年的时候就有一位名字叫 Johann Peter Frank 的医生他是第一位在文献上记载说，我的病人感冒很久，咳嗽持续咳不停之后，经过大胆的假设小心的求证，我发现这些病人共同特点就是喉咙壁上常挂着2条鼻涕，所以他就强烈认为说，这个慢性咳嗽的祸首应该就是后面看到这2条鼻涕倒流惹祸那时光已经往前进了200多年了21世纪的今天，我们有没有办法用科学方法来证明当初这个Johann Peter Frank 医生所说的这个鼻涕倒流是真正引起慢性咳嗽的凶手呢？不过在证明之前，我们要先让他知道一件事情，其实你我每一天，现在此时此刻，我们都有鼻涕倒流。人类每天大概会产生，尤其成年人大概会产生1到2公升的鼻涕分泌物了鼻涕是我们鼻腔黏膜24小时随时随地都在分泌的它帮助我们的鼻腔保持湿润，然后把空气中漂浮的脏东西以及部分的一些细菌霉菌都粘在这个黏膜上面，避免它的入侵那这些黏液呢，少部分会在擤鼻涕的时候擤出来，大部分的鼻涕就随着你往后吞的动作呢，就被吞到肚子里了所以这1到2公升的黏液就带走了很多的病毒或细菌或脏东西，都在你的胃里被你的胃酸解决掉、杀死掉。所以其实鼻涕倒流是一个随时随地都在进行的现象。所以如果说鼻涕倒流会咳嗽，那为什么我们平常这种鼻涕倒流的状况下，我们都没有感觉呢？也没有觉得痒呢？很多人就说那是因为你现在没有在感冒，那你的分泌量就没有那么大。感冒过后或感冒当时，黏液的分泌量就会比平常更多所以喉咙才会觉得痒痒的那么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临床上应该有一个统计，证明喉咙后面挂着2条鼻涕的人，比较容易合并慢性咳嗽如果喉咙后面没有挂2条鼻涕，就是分泌量没有那么多的人，就比较不会慢性咳嗽。这2件事应该有一个，比如说很大规模或是很高比例的关联性不过研究的结果让我们觉得，好像没有关联性那么高。2004年有2位英国医生 O'Hara and Jones， 他们在统计所有压舌板看到鼻涕倒流的病人当中想知道有多少比例的人看到浓浓的鼻涕，然后他有合并咳嗽，就检查这个计算下来，发现这些鼻涕倒流的人，就是你压舌板看到后面挂着2条鼻涕的人，
只有1/5的人会伴随有咳嗽症状哈。那也就是说，如果我们今天医生不要有先入为主的观念，我们是每一个人来，我们都给他看喉咙，看到挂着2条鼻涕的人，其实有80%他没有咳嗽的症状哦。那反过来讲，把那些有慢性咳嗽的病人啊去做统计，排除掉肺炎啊，排除掉气喘啊，排除掉一些支气管扩张等等疾病啊，只剩下8%的病人，就是其他身体器官都没问题，只剩下8%的病人是找不到病因，只能用那2条鼻涕来解释他的咳嗽哈。那这8%的人如果吃抗组织胺药物，就吃这些鼻涕的药，可能就会有效。那反过来讲，我们其实这样正反两面的一证据之后，我们就知道成年人的慢性咳嗽，其实也只有那少部分的人是可以用鼻涕倒流来解释哦。南非有一位巴尔登医生，他就更有这种实验精神，他就用核子医学的摄影的方式追踪这些鼻涕倒流、鼻窦炎加上鼻涕倒流的病人，他的鼻涕到底往哪流？你说他往后流会呛到气管嘛？那我们就看看他会不会真的跑到我们的气管或跑到我们的肺部。那他就用这个核子医学的方式去追踪这个鼻涕1天1夜啊，发现病人的鼻窦里有鼻涕，鼻腔里有鼻涕，食道里有鼻涕，胃里面有鼻涕，就一路下去都吞下去了。偏偏大家最好奇、最关心的气管还有肺部组织，一滴鼻涕也都没有，也就是我们身体有做好很好的把关动作，把我们的气管好好的保护住，让鼻涕不会流进去啊。所以巴尔登医师的研究是包括夜间睡眠的时间，也就是刚才我们说到很有可能躺下的时候鼻涕会往气管流的这样的一个时间点，其实发现也没有真的呛到气管哦。那么表示夜间的咳嗽原因可能也是跟持续的发炎有关系，或生理时钟有关，不见得是跟你的鼻涕往后流有关哦。总而言之啦，有非常多的现代的研究都想证明鼻涕倒流跟慢性咳嗽有关，但最后都只有找到非常就是小部分非常轻的一个关联性。所以美国胸腔医师学会就是 ACCP， 他在2006年的时候就说，以后我们可以不要叫做鼻涕倒流症这个名词可不可以先暂时就不要用了？我们就把这些慢性咳嗽找不到病因的呢，我们就称为上呼吸道咳嗽症候群英文叫 Upper Airway Cough Syndrome 嘛。那你只能说鼻涕倒流是个症状，我们不能再称它为一种疾病，因为毕竟这个症状跟咳嗽之间好像关联性不大。好吧，那我们现在真的推翻了200多年前这个尤汉 Peter Frank 医生他当初的假设。虽然没有完全推翻但是大部分是推翻了。那名称就算改了，那我们要怎么样去治疗呢？这件事还比较重要一点。怎么解释这些找不到病因的慢性咳嗽呢？这就是大哉问了。慢性咳嗽背后的病因，在现代医学我们发现真的越来越多被我们去诊断、去证明。也就是说，它慢性咳嗽背后可能有百种原因哦。那我今天没有办法在这么短的几分钟内跟大家把每一个疾病都过去，但是我们可以由下到上，慢慢的一个一个来排除。所谓的由下，就是从肺部开始。首先你要先排除肺炎嘛，对不对？那也许不是很严重的肺炎，但是梅将军肺炎啊，或肺结核啊，这一些在肺部的感染都有可能会造成慢性咳嗽，而你自己没有觉得特别的不舒服。尤其是肺结核，我们都知道现在有个口号啊，咳3周快验痰，对不对？有很多老人家慢性咳嗽咳了3周，他不晓得还要去验肺结核，检查肺结核这个疾病，他觉得就还好嘛，老狼少，也没有不舒服，也没发烧。真正发烧的时候，肺结核都已经蔓延比较大范围了哈，所以这个其实我们慢性咳嗽要先排除掉最底下的肺炎，那再从肺往上走就是支气管这个儿科最常见了，就是支气管的过敏啊。很多的这个只有咳嗽症状的气喘小孩，你听懂了，他有气喘的诊断，但他其实还没有喘，他只有咳嗽症状，我们通常称之为支气管的过敏那这些孩子也是以慢性咳嗽作为表现，那我们就不要怪到鼻涕了，先把他的气管处理好。那小朋友还有一种呢，在往上走，就是他的气管塞住了，他可能在慢性咳嗽之前呢，有一天吃了一个花生，然后卡到，然后就一个异物卡在他的气管里，我们要排除这种异物吸入的诊断。再往上呢，有些孩子他是食道逆流胃食道逆流儿童的胃食道逆流还没有那么多，成年人比较多。哇，这个逆流造成喉头这边很不舒服又干又痒又刺激，那这样的一个咳嗽其实也跟鼻涕倒流没有关系再往上走就是上呼吸道咳嗽症候群，再往上走就是鼻窦炎，甚至再往上走到脑袋，这个是小朋友很常见叫不自主的抽动症，就是 tic disorder常常就没有痰，然后睡觉就不咳了。可是你一骂他，或者是他这个紧张，或者是在看卡通的时候，他就
这个时候跟刚刚从鼻子以下通通都没有关系，它是跟大脑的一个过度的反射自主抽动症有关系。所以医生要排除这些疾病，要问的问题很多，甚至要做的检查也不少。所以在排除这些过程当中，有的时候你看1次医生，看2次医生，他不见得能够立刻解决你的问题，请你不要离弃他，不要抛弃他啊，跟他好好的讨论，说，我们上次试了这个方法，照了 X 光，或上次我们用了这个咳嗽气喘的药，好像效果不好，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可能，让医生跟你来达成这个漫长诊断这个慢性咳嗽的这个过程，其实最后一定可以帮你找到这根本的病因哈。那坊间有很多止咳的方法哈，比如说像我刚刚讲到的什么。喝鸡汤啦，或者是喝洋葱水啊，吃什么冰糖炖水梨啦，还有一些妈妈因为晚上说咳嗽比较不舒服，发现枕头一垫高，它就比较舒服了。其实这些没有害的动作都可以做哈。的确，枕头垫高也对某一些孩子是有帮助，它可以减缓刚才讲这种上呼吸道咳嗽症候群的发生，也可以减缓这些支气管过敏、气喘的孩子咳嗽的发生。总而言之，这些没有害的只要不是化学物质、天然的食物组成的东西。都能够或者是对你的孩子有帮助，让他喉咙不要那么敏感、那么痒，其实这些治标的方法我都不反对哈。我今天做这个影片也只是要提醒大家，不要以为这些治标的做法就可以解决你咳嗽根本的问题，也不要随随便便把慢性咳嗽就跟鼻涕倒流画上等号。其实鼻涕倒流已经算是一个症状，它已经是一个过时的诊断了哈。那回到我的老本行儿童的慢性咳嗽，我跟大家讲一下这个数据：6岁以下的儿童，如果慢性咳嗽，第1名就是我刚刚提到的气喘，也就是过敏性的气管。如果大家对这个疾病不了解，可以看我们之前的影片，也可以看我的书，从现在开始带孩子远离过敏。而第2名呢，就是黏膜性的细菌感染。这有些就没有到鼻窦炎那么严重，但是他的呼吸道其实是有带细菌，那让他反反复复都会有这种小咳，有痰的咳。总而言之，这2种是我最常去对症下药去处理的儿童慢性咳嗽的病因。你也可以跟你的医生去做进一步的讨论。那除了对症下药之外，我们爸爸妈妈也可以做好提升屋内的空气品质，比如说家里有烧香啊、抽烟啊等等，你赶快把这些空气污染解决掉。吃东西整天吃垃圾食物啊、油炸啊、零食饮料啊，其实这对你的咳嗽没有帮助。让你的孩子规律的作息，不要晚上每天熬夜或者是睡眠的这个时间都不规律，这都是你对于慢性咳嗽孩子第1步能够去改善的对策。好了。今天我们这个鼻涕倒流跟慢性咳嗽的关系，我们就讲到这边。下一集我会跟大家介绍洗鼻子的3种方法，怎么洗呢？记得订阅黄松林医师健康讲堂 YT 频道，别错过下次的内容。拜拜喽！